粮食储藏现在也是科技感满满，在这家华北大型的粮食储备库伫立着40栋高大平房仓，粮食储备仓容量达55万吨。走进仓内，一股谷物特有的香醇和凉爽的气息扑面而来。据了解，低温的储粮方式可以有效让小麦保鲜，保证小麦的营养和新鲜度，最大限度减少损失。但要实现准低温，背后的技术可不简单。我们在冬季采用机械通风的方式进行降温蓄冷，并通过春季暴冷、夏秋季温冷的方式，保持粮食低温储藏。小麦绿色保鲜储存技术就是让夏天时仓内小麦还在过冬天，粮食基本处于休眠状态，低温抑制了害虫、霉菌的生长，实现绿色储粮。这个是存放3年的小麦，这个是新收割的小麦。你看，存放3年的小麦和新收割的小麦，从色泽和饱满度上没有多大区别。粮情实时监测也不能马虎。库区的每一个仓房，仓房内的每一粒粮食，温湿度的变化如何，是否发生虫害等，在这里的粮库管理信息系统上都能看得清清楚楚。库区内的每一个仓房都均匀分布着数百个传感器，通过这些传感器，可以将实时数据传输至后台系统，工作人员在电脑前就能远程查看粮食温度、湿度等。在仓内的高清摄像头可以把仓内的情况放大20多倍，发现什么问题了，再就能及时进行处理。通过安装在库区仓内的高清摄像机，工作人员可以24小时查看粮库仓内仓外实况，并将截取的视频流、抓拍的图片进行大数据分析对比。据了解，目前我国在粮仓房升级改造上运用了大量储粮新技术，技术处于国际领先水平。国有粮食储备企业粮食储藏周期综合损失率已降到了1%以内。